Anix 的设计从来不是先决定外形，而是从使用开始。先问一件事，这支工具手要怎么用，哪里需要施力，那里就该更厚，让力量可以被稳稳传递，哪里需要快速旋转，那里就该更细，让动作更流畅，不拖泥带水。手怎么动，工具就怎么回应，没有多余的修饰，也没有刻意的造型。产品的形状是工程师在现场一次又一次实际使用后亲手修正出来的结果。对 Anix 来说，设计没有标准答案，只有一个瞬间的确认。当你把它握在手里，不用想就知道对不对。